指挥官们，你们好。雷姆企图占领天锁，你们的任务是激活五处天锁，这需要你们双方。调教就是国门，国门是元首的亲兵。 我们是元首的亲兵，誓死效忠，无论对错。如果离不开他，那就好好爱着；誓死效忠，无论对错。我们是元首的亲兵，帝国在我身后，誓死效忠。 开他，那就好好爱他。帝国在我身后，我们是元首的亲兵。我的脚下，大堤堆垒炮已经造好，我们不妨对他们轰上一炮。我们需要建造更多的补给站。 在我身后，誓死效忠，无论对错。我们军民同心，可以打败一切敌人。如果离不开他，雷蒙的部队正试图占领一处天锁。如果他们，我的部队已经准备。我们是元首的亲兵。雷蒙的追随者控制了一处天锁。你的任务。帝国在我身后。 基地遭到攻击，异虫，你的部队遭到攻击，盟友在等我们一起遭到攻击。敌人企图摧毁我们，有隐形的电脑混合，无论对错。如果离不开他，那就好好爱他。我们的士兵需要领袖，扩充。 一处天锁已激活，我们已。雷蒙控制了乌尔纳的一个构造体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摧毁。升级完毕。你就这样办事。升级完毕。 基地遭到攻击。雷蒙的部队正在争夺一处天锁。升级。我的脚下就是我。雷蒙的部队控制了一处天锁。你的手。我们是元首的亲兵。帝国在我身后。 升级完毕。辐射打击已发动。效忠，无论对错。帝国在我们是元首的亲兵。 任务目标，集火攻击这个区域。如果离不开他，那就好好爱他。帝国在我身后。
已经变得不稳定了，需要建造更多的补给站。 脚下就是国门。 现在我们又激活了你爱帝国，帝国你们对我的拥戴。